大家好，那我是文化大学的学生，那我是跟我2名朋友一起过来的。那之前就是从电视新闻看到日本的那个灾情嘛，然后我是在餐厅看到，因为我宿舍没电视，然后看到的时候就很震撼啊，就想说怎么会发生这种大事件？那后来想一想，就是听老师在上课也有讲一些事情，那就思考到，那台湾要是真的发生那件事情了之后，那我们会不会比他们的现况更严重，或比他们现况更严重，对吧？所以才会就是有朋友约，然后一起来这边来参加这个活动，也更了解一下说台湾真的面临到那个时候状况到底会怎么样，对吧？所以说。当然，就是因为之前就听到说，核能是最便宜的能源嘛，也是最干净的能源。然后现在就是在想说，到底有没有什么方法，就是让我们台湾就是发展再生能源，然后不要使用这么危险的那个电力，对吧？所以就是参加这个活动来了解。对，好，谢谢。啊，然后其实我觉得我们学生大家都有很多的创意，然后我们也希望说，大家当然这些同学可能一开始都是了解，然后我们希望说更了解之后呢，我们也能够把我们的了解的东西，然后透过行动能够扩张出去，然后大家还有没有什么想法？我想请问一下，就是现在除役的只有美国吗？那我们台湾环境保护联盟是否有去了解说他们是什么方法达到说政府愿意去做这样子的事情？还有另外一件事就是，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吸引力法则》这本书，就是他有讲到说，就是我们的焦点如果放在某一个地方，然后那个东西就会一直不断的出现。那我不知道我们就是非核家园，就是这件事情提倡了20几年，那还是一直有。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原因，就是因为我们一直焦点放在核能、非核嘛，所以可能就焦点一直放在那个地方。对。那所以你觉得应该要怎么样？就是可能要，例如说，就是主题可能就是例如说，美丽的家园什么之类的，但是它隐性的是说我们不要核能的那个的一个活动。我不太晓得，我只知道说就是因为像。有那本书上有写到说，就是德蕾莎修女啊，她如果说要反对一个什么不好的东西，她一定是用正面的去提倡这样子。谢谢。那感谢这位同学哈，那我做一个简单的回应，那等一下可能请施老师也帮忙协助一下，就是说到底世界各国有没有所谓的核能除役的一些情况？那他们是怎么办到的？我觉得很多地方应该就是所谓公民的力量，公民的力量。有些地方他们可能用公投的力量，他就决定不要了，然后有些透过选举，比如说可能以这一次德国绿党他们的这一次的高举的反核的主张的绿党，他们取得在执政上的一个成功的话，他们当然可以透过他们行政的力量去让核电厂除役，就让核电厂除役。那当然我知道美国有一个例子就是他们因为这一个核电厂，它美国原来那个核电厂它的防震系数是很低的，它防震系数是很低，所以当地的民众就决定就是说，我们要求政府它把它那个防震系数提高，把它安全系数提高这样子。结果后来政府去估算的结果发现说，它必须要花太多的成本才能够达到这样子的要求，所以它也提前除役了。但是所有的我刚才举的所有的东西来看的话，其实都是公民的力量，都是公民自主的力量。我们民众应该团结起来，传递给政府，我们需要这样子的一个东西。如果我不晓得有没有那种政府他自己执政者自己良心发现要把核电停下来，我不晓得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发生吗？但是就我对政府这种东西的理解，我觉得寄望政府他良心发现，我觉得应该是很困难的事情。那刚刚这位同学你有提到，就是说那是不是我们不要把焦点放在负面表列，就是我们烦什么那我们应该用一些正面的情况，比如说我们要漂亮的，我们要干净的
就是用正面的表列，我们要干净的台湾，我们要干净的什么？但是其实就在这一个部分里面，有一些陷阱就是在这里，比如说没有比如说那个就以核能这件事情来讲，当我们说我们应该要非核家园的时候，马英九总统国民党也说，我爱台湾，我要核安，他也就是觉得说，我们应该要有核能安全，我们台湾就会好。然后甚至以前也是有很多，为什么最近1-2年，为什么那个核能它会一直就是核能的力量会一直起来，也就是因为大家都说我们要节能减碳如果碳排放太多的话，会造成全球暖化。然后核电呢，就趁着这一股势力也就起来了，也就起来。所以当我们一直强调说，我们要保护台湾，我们要好的环境的时候，如果你没有很清楚的将这个非核的这个意念加进去的话，可能很多人也会说，核能是好的，核能是干净的能源，核能是洁净的能源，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那所以就是说，当我们在宣传的力道上，我们必须要去适度的去针对不同的对象去做调整。但是我想说，这些同学你的意见很好，我们或许我们也可以一起来讨论，就是说将来我们也可以想说有没有更好的方式、更好的宣传，能够来做一个活动这样子。那